人力部长陈时隆医生表示，我国正设法为失业人士提供更好的支持，最终目标是帮助他们重返职场。全国职工总会表示，职总一直在为非自愿失业的人士争取更多的支持，而这对中途转业的成熟员工来说也十分重要。为了打造富有机遇的社会，人力部长陈时隆医生在一场对话会上同大约60名专业人士进行了交流。陈时隆说，政府正探讨为失业员工提供更好的帮助，制定适当的框架，尽可能帮助更多的员工重新找到工作。陈时隆还说，打造强劲的经济将为国人创造良好的就业机会。